们一个个说这个是你的梦中情车，那个是你们的启蒙神车，但当我亮出这辆车的时候，阁下该如何应对？如果说上世纪90年代哪辆摩托车最火最让人印象深刻，那应该没有任何一辆可以与我身边的这辆摩托车相提并论了，它就是刘德华同款烈火战车本田 NSR250R。 90年代的日本经济飞速发展，人们在物质方面的消费达到了前所未有的巅峰，当买车买房买奢侈品已经无法满足的时候，人们的注意力就转移到了那些更能带来肾上腺素飙升的事物上。无论是跑车还是摩托车，只要是性能猛兽，就会收割大批的拥护者和消费者。那我今天手里这辆车呢，更是那个时代摩托车圈的统治者。我相信这辆车应该是很多80、90后老伙伴们的启蒙车了吧。其实能拍到这辆车真的非常非常不容易。我现在呢是在澳大利亚的墨尔本，大家看在我打飞机过来拍节目的份上，点个免费的赞不过分吧，先谢谢大家了。那其实这辆车的型号呢有好几个，从1987年的第一代 MC16 到1996年的最后一代 MC28， 中间一共出过五代。那我们今天这辆车呢就是1996年的最后一代，并且还是它的 ST 版本，全世界限量1000台。那更特别的是呢，这辆车的车牌搭配了一个它同名的定制车牌，我相信这个世上应该不会有一辆如此完美搭配的了。那既然它这么稀有，价格肯定是不菲的。现在在澳洲这边的售价大概是20万左右，我知道国内有比这更夸张的价格。要知道这可是一辆接近30年的车啊，毫不夸张的说，报废都已经要2轮了。但是本田的质量你可以永远相信啊，就算它放了很久，你也可以一脚踹着。其实我觉得这个车的外形就算放在现在来看依然非常的耐看，特别是现在很多仿赛设计的都很迪化，如果你骑一个这种造型的车在路上，回头率肯定是非常非常高的，然后你放在车库里啊，或者是放在家里，就像一个艺术品一样。哇，这是什么 RGV250SP 百事可乐版。你们还有多少好东西啊，大家想不想看这辆车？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过20000，我们就来拍这辆车好不好？这个也不行，但是这个没有这个好。这车还有一点特别好的是它的座高非常非常低。哎，这是我第一次在一辆车上完成这个动作，才770毫米，我就是双脚掌屈膝着地完全没有问题。然后它的骑姿一点都不颤抖，不像现在的那种仿赛啊，就是车把都低到这里。其实最主要要让1.88米的靓仔给你们试一下，像不像骑狗的感觉？非常的骑狗，而且我这个一坐，它这个避震往下一沉。那我们刚刚说了那么多，都不是这辆车最厉害的地方。这辆车当年能让那么多人都为之疯狂，其实就是因为它的失重仅仅只有156公斤，然后再搭配上它可以爆发出40匹的两冲程发动机，让它的极速可以超过200公里每小时，这你受得了吗？那跟四冲程发动机相比，两冲程发动机它本身质量就非常的轻，并且它的动力呢来的也更加的直接，就非常的窜，玩乐性很高。只有机油和汽油充分的融合之后，才能让它爆发出最大的动力，并且非常的环保，非常的省油。这车还有一个被大家所追捧的原因，就是这辆车搭载了由本田 HRC 部门，也就是负责 MotoGP 的技术团队，拿出了自己当时的黑科技，弄出了一个 PGM 控制点火系统，装载了它的第二代上面。到我们这辆迭代升级到了第四代，那也是这辆车 P4 四载名字的由来。那四载在外观方面跟前几代车型最大的不同就是它是单摇臂的，并且还有一个放在现在依然非常帅气吸睛的卡片式钥匙启动，并且这张印有 HRC 标志的是可以解锁隐藏动力的，让马力来到60匹，极速轻松超过200，
就像是你在游戏里面得到了一个金手指，你说这追起风来。另外跟前一代还有不同的是，就是它的仪表搭配了一个在当时非常先进的液晶时速表。这里还有个冷知识分享给大家，就是在刘德华拍摄《烈火战车》的时候，剧组呢可能是为了节省资金，里面用的车是 P3 改的 P4。从这里的第一人称视角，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那个仪表啊，全都是机械的，而不是液晶的，所以足以见得 P4 当年还是非常的贵的。那说了这么多，这辆车骑起来到底是什么感受呢？我们现在就合法合规的把它骑上公共道路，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这次一定要来澳洲给大家拍这辆车，因为只有在这里才能实现，所以大家一定要一键三连。很奇怪吗？啊，我的高速上骑到一半没有油了，明明刚刚出来的时候还有大半箱油，你说两冲车多么的费油，我的天哪！我现在怎么办？我刚刚就怎么样都没用了，他就然后就不动了。你那个骑法容易没油，有吗？我们现在只能推下高速，太难了，太尴尬了，怪不得两冲车现在没人造了。2 hours later， 这个车终于是加上油了，还好我们没油的地方已经快要到车库了。接下来跟说大家说一下骑下来的感受吧。首先，我觉得这个两冲车骑下来是真的非常非常不好骑，它的动力真的非常窜，而且因为它的动力区间特别窄，所以你换挡需要很频繁，而且它的离合器也非常非常的重，跟现代那些有滑离有电控的车骑上去真的完全不一样。但是它真的非常非常的快，非常纯粹的机械，非常追求速度的那种感觉，就还挺好玩的。但是你说要让我天天出去骑吧，我觉得还是而且本来我以为这个车座这么低嘛，它骑起来应该挺舒服的，但是它骑起来其实特别特别累，它车座很硬，然后它整个骑姿吧，它一点都不好看，就是你需要佝偻在里面，就像个窝瓜一样，完全没有骑上杜卡迪的那种帅气感觉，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这个东西真的就是那些狠人和亡命之徒骑的。随着时代的发展呢，这种纯粹的暴力机器真的是越来越少了，也很少会有厂商去花那么大的精力去研究注定属于是少数人的玩具了。在那个充满了疯狂又泡沫的90年代，不管是这辆 NSR250R 还是那些渐渐远去的 JDM 们，可能最终都会变成情怀离我们远去。那其实这辆车平时就被放在一个深不见底的车库里，跟它摆在一起的也都是一些上世纪的老车，一层层的尘土就像曾经的初恋一样，不管多么热烈终将会逝去。其实我决定拍这辆车的时候，我不确定有多少小伙伴喜欢看，因为毕竟我的观众大多数都是00后，对那个年代应该是没有什么情怀的，但是我依然希望通过我的视频可以带大家一起去感受那种纯粹的速度与激情，回到那个充满速度和浪漫的90年代。所以在我碰到这些稀有车的时候，我就很想分享给感兴趣的你们。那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一定要给这期视频一键三连，那之后我都会拍给你们看的。好了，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也热爱机车热爱生活的话，请一定要关注我的频道，然后给这个视频一键三连评论转发，我们在下期视频中再见喽，拜拜。你的这个鞋子有点怪呀。怎么了？我特意搭配的，我只从国内带回来一只，然后另一只找别人借的。你知道上初中的时候非主流都这么穿吗？